你知道小儿感冒药有哪些种类吗？儿童感冒药中间含的成分大概有4、5种内容。第一种就是碱充血剂，这是在感冒药中间最多的一个成分。就是我们有炎症的时候，有肿胀，有血管的扩张，有渗出，那么它就是针对这个东西的。宝宝用药需谨慎，妈妈要做有心人。你比如说，你拿到一个药，你只知道它是治感冒的，你又拿到一个药，他说是治咳嗽的。其实你要对比一下里面的成分是不是相近的，或者是完全是一致的。如果是完全是一样的药，同时给他吃，容易造成他的肝肾损害。特邀武汉市儿童医院呼吸科主任医师王莹，教你如何给宝宝正确选用感冒药。美食新主意，饮食养生会今日为您推荐一道既美味又营养的溜鸡片，精彩马上开始。观众朋友您好，欢迎您收看由可口可乐特约赞助的饮食养生会。上一集呢，我们一起来探讨了关于宝宝感冒了应该如何用药，大量的用药的误区是吧？我们进一步的沿着这个思路细化，就是你看感冒药治感冒的都有哪些药，哪些类别，哪些种，然后呢用法正确的是什么样的？这个呢，咱们就不能随便说了哈，就肯定是要有请专家。今天我们请到的专家呢是武汉儿童医院呼吸科主任医师王莹老师，欢迎王老师。王莹，武汉市儿童医院呼吸科主任医师。本期爱问团的嘉宾有湖北卫视主持人胖胖、著名主持人张悦、饮食顾问刘钊。上一期跟您聊呢，还是聊这个，你看宝宝感冒了，大家是怎么应对的，还都有点自己的体会哈。对。那这一期再聊呢，就是具体的用药有哪些药，这些药管什么事儿，然后怎么去用。这个我们就不太容易插上言了，因为我们说的就容易误导。我们一句话如果说错了，误导这个观众不好。那您给我们来说明一下，第一，儿童感冒药大概分哪几类？我们一起来听一下。儿童感冒药中间含的成分具体是大概有4、5种内容。第一种就是碱充血剂，它就是减少，就是我们有炎症的时候，有肿胀，有血管的扩张，有渗出，那么它就是针对这个东西的。比如说鼻子堵了，也是因为这儿充血了，它充血了，水肿了，那就是缓解这些症状的，我们叫碱充血剂。那么碱充血剂在临床上比较多见的就是麻黄碱、甲基麻黄碱或者盐酸麻黄碱，这是在感冒药中间最多的一个成分。那么在我们儿童医院的11种感冒药中间，大概有9种都是有这个成分在里面的。比如说那个鼻塞，它能对症。对症。那流鼻涕呢？流鼻涕它也能对症，它能减少分泌嘛。另外一个成分就是抗组胺药，就是我们说的抗过敏的药。那扑尔敏呢，就是我们其实大家都很熟悉这个药。这个药在感冒药中间也是一个很常见的成分。感冒还会过敏吗？鼻子流涕就算？对呀，流涕打喷嚏啊，那这个过敏吗？这些症状，可以用抗组胺的药来缓解啊。那这个未必是完全是感冒的，比如说花粉过敏，有时候它也可以出现这样的类似的表现，所以它也有抗组胺的药在里面。因此就是对成人来说，如果就是驾车的司机是吃了感冒药是不能开车的，因为它里面是有嗜睡的这个成分在里面。还有一个药就是镇咳药，刚开始感冒的时候咳嗽多半是干咳，所以它要把咳嗽就是减少它的咳嗽的次数。这样子让孩子休息的好一些。就那关于镇咳药呢，我还听到一种说法，就是当咳嗽和痰
都有的情况下，说这个时候呢，说排痰比止咳更重要。对的，尤其在儿科是，应该是不镇咳的啊。但是在感冒的初期，是提倡就是给一点镇咳的药，可以让孩子休息好一些。为什么我们强调就是你在用药有效还是没有效，你都应该在1周之内停掉。就是没有效或者有效，你都要1个星期就要停掉了，你不能长期就是我有感冒药我就这样用下去15天了2-3个礼拜了我还用，肯定是不行的。家里这感冒药挺充足的，一大堆啊，行，没事用吧。不停的用肯定也不行的，就是镇咳药。那么还有一个成分就是祛痰的药，就是张老师说的那种，你听到它里面有呼呼呼呼痰了，这个时候你在选这种感冒药中间，你就不要选含有镇咳的成分了，你要选含有祛痰的成分才会有效。会不会是镇咳和祛痰的药，它们有作用上的相互抵消？有，因为祛痰是要通过咳嗽或者是稀薄痰液，或者是加强纤毛的蠕动，让它更容易出来。但是它都会有一个咳嗽的动作，才会把这些分泌物弄出来。那么镇咳的药是会抑制它的咳嗽的这个症状的。最后一个就是我们说的解热镇痛药，解热镇痛药在我们儿童感冒药中间，大概有1小半的药中间都是有这种成分的。那就是我们说的对乙酰氨基酚，这些都是就是退热的这些药。那说到这个解热镇痛呢，我就有点担忧。比如说呢，有时候听到我女儿同事的孩子说他发烧惊厥了。然后我一听说谁的孩子惊厥了，我就觉得是一种后果很严重的状态，是不是呢？高热惊厥在儿童是很常见的，其实儿童时期他的发育不完善，所以在6岁之前，还是在他的髓鞘发育没有达到成人水平的时候，是很容易出现高热惊厥的。那出现高热惊厥后果是什么呢？抽筋的原因很多，但是如果仅仅是高热，愈后都很好，没有太多的影响。但是家长遇到抽风的时候真的是很纠结很担心。碰到这种情况，就是你比如说一般的孩子我们强调38度5以上你就用退热药，但是对于有高热惊厥史的这种病人，就是他曾经抽过的这种病人，你到38度你就赶紧用退热药，就是让他的体温不要超过他的，就是怕他抽了是吧？那就是没有这个高热惊厥的孩子，家长也需要就是在38度5，这是一个警戒线，是吧？是这样的，就是说发烧其实是一个保护性的反射，这是机体在抵抗就是外来的病原入侵的过程中间发生的一个就是保护性的反射。那么他发烧以后，他对外来入侵的这种病原是有清除作用的。所以原则上烧得不高的情况下，我们可以不给他用药，让他自己去抵御这种外来的病源。但38度5就是烧高了，那么他的各个脏器的这种承受能力相对来说还是有些问题。那这个时候我们就会给他用一点退热药，让他自己觉得舒服一些，让病人觉得舒服一些。那我们就针对解热镇痛这类的药物，我们一起和王老师探讨一下用药的这个方式，给出用药的建议。那么第一项呢，就是该类药属于对症治疗，有时可因用药掩盖了症状而影响了诊断。所以呢，对诊断不明的小儿应当慎重使用，选择毒性低、反应不良少、儿童容易接受的剂型，不推荐儿童使用针剂。为什么不推荐使用针剂？不是打针更快？这个解热镇痛药中间，我们都是口服的。我记得我们生病的时候不是打柴胡那个不就还说打一针退烧针？是这样的，就是我们原来用的复方氨基比林是针剂，现在这些剂型在临床上也都不用了。我还真不知道。也有一定的就是不安全因素，所以现在这些药都没有用了。所以现在用的就是对乙酰氨基酚，再就是塞必鲁的栓子，还有布洛芬，就是这些东西。就是
尽量做到的就是用口服的方式来解决问题。能不给药的尽量不给药，能口服的不要激注，能激注的不要静脉，这是原则。目前认为最适于儿童使用的解热镇痛药是对酰氨基酚和布洛芬。应该避免同时服用多种解热镇痛药，可以采用交替给药的方式来退热，提高退热的疗效。就是刚才其实王老师也解释了，就是最好呢不是用一种药一以贯之，交替的使用。那第3种呢，建议就是根据儿童的年龄、体重计算药量，避免用药过量或者是过频。小儿应该避免长期使用此类药物，疗程不应大于1周。什么叫长期使用这一类的药物？就是说，你比如说发烧时间持续了1个星期以上，你还在家里仅仅使用这种对症治疗的解热镇痛药，肯定是不行的了。你要赶快到医院去看看是什么原因引起他这种持续发热。是这个意思。那可能就不是单纯的感冒了。对的。那如果我超过1个星期还使用这个药，是因为它会上瘾吗？说有一些什么？它对肝脏有损害的。还有一项就是不可滥用糖皮质激素退热。激素是临床上使用比较频繁的另外一种药，其实它也属于抗炎药中间的一种，它有抗炎、抗休克、抗过敏的作用。比如说呢？比如说像系统性红斑狼疮，它是要用这个糖皮激素的。那么我们有些诊所或者是有些私人的医生，他就用这种糖皮激素来退热，这个退热的效果蛮好的，一打上去可能有大部分病人就不怎么烧了。叫糖皮质激素。如果我用多了会怎么样吗？激素我说了，它有抗炎、抗过敏、抗休克的作用。同时它是抑制你的免疫系统的。抑制你的免疫系统。它也同时使炎症泛化，所以要选对指针才能使用，不是说所有的病人都能够用的。那它的好处是什么呀？就效果快。好处是这样的，如果说你很重的时候，也许我们会选就是糖皮激素，让它度过最重的那段时期。另外就是有些自身免疫性疾病，它用激素来抑制它的免疫系统，让它的反应不那么强烈，让它的疾病不进展，得到控制。你比如说我们哮喘也用激素的，但是我们用的是吸入型糖皮激素，那么它只是给的途径不一样。当然严重发作的哮喘我们也用全身的糖皮激素。临床上常用的小儿感冒药主要有减充血剂、抗组胺药、镇咳药、祛痰药、解热镇痛药等几类。减充血剂多用于有炎症时，出现肿胀、血管的扩张、渗出等情况。抗组胺药也就是我们常说的抗过敏药，例如托尔敏，在临床上就运用的较为广泛。编辑短信 VX 将您希望看到的养生话题和养生专家到10661098，即有机会获得由中国咽喉药领导品牌蔓延舒宁提供的护嗓大礼包一份。中国咽喉药领导品牌蔓延舒宁。那么下面所列举的就是常用的儿童感冒咳嗽药的这个成分一览表典型的误区。拿到药之后只关心药治的是什么病，要吃多少次，每次吃几颗。这还是误区吗？我是应该了解，比如说我拿到这个药是治咳嗽的，还是治感冒流鼻涕的？我每次吃多少不是误区啊？不是，我原来有一个什么呢？只关心这些。我是原来真的是只关心这些，但是因为有的是那个药物的说明书很详细，我又看那个副作用。当我看到副作用的时候，我就非常纠结，因为副作用，我觉得他说的那个副作用的比我这个病还严重的，就吓得我就不敢吃了。有些妈妈拿到药只关心这个药是治什么病的，要吃多少次，每次吃几颗，你根本就不关心这个药到底是什么成分。另外就是，你比如说你拿到一个药，你不知道它是什么成分，你只知道它是治感冒的，你又拿到一个药，他说是治咳嗽的。你很可能2种药你就同时开始给他吃，
其实你要对比一下里面的成分是不是相近的，或者是完全是一致的。如果是完全是一样的药，你不要同时给他吃，同时给他吃容易造成他的肝肾损害。其实我觉得，要是做个有心人，其实我们有些药在日常生活中接触是非常非常多的。你比如说，退烧药，大家说的退烧药，那就要知道退烧药大概就是那几种。我们说的。它的名字叫那个对乙酰氨基酚，它另外也有一个名字叫做普热西痛，这个是吧？这个大家都知道，扑尔敏大家都知道吧？就是扑尔敏抗过敏的药，是吧？人工硫磺，可能有些家长知道，有些家长不知道。再就是伪麻黄碱，我们不断的强调减充血剂，它是减充血剂中间的一种。那么咖啡因和右美沙芬，它都是镇咳的药。那老师这些东西倒是常常在听说，能不能具体的给我们讲一下？比如说那个什么伪麻黄碱，那个我就知道像布洛芬缓释胶囊还是什么。布洛芬缓释胶囊，它里面应该只是就是解热镇痛药。能大概的一一的帮我们讲一下吗？比如说什么普热西痛啊？普热西痛就是普热西痛，它有另外一个名字叫做对乙酰氨基酚，它就是一个解热镇痛药。我们再说通俗一点，就是在感冒中间我们用它是用于退热的，它就是一个退热药。就是你看我们从字面上理解，就扑热，把那个热给扑下去了，然后是息痛，就让那个痛呢止息了，是这个意思吗？对。扑热息。字面上其实可以这样理解的，我觉得。镇痛去热的。对的，镇痛去热的，对的。那个金光胺呢？金光胺就是一种抗病毒的药。抗病毒的药，那其实对于孩子来说也没有必要吃这个吧？有的药中间含有这个成分的。小儿，有一个小儿氨酚黄纳敏颗粒中间，它跟氨酚黄纳敏叫小儿，金刚烷胺，就是黄纳敏颗粒，它是这样一个成分在里面，但是它里面就是比小儿氨酚黄纳敏多一个金刚烷胺的成分在里面。也就是说，其实给我的直觉未必正确。现在的药名实在是太混乱了。我女儿小的时候呢，常听说那个治保定，什么保英丹，这都属于中药吧？没听过。对，都用。现在家里也常备着这个。其实刚才王老师所说到的，就是对家长来说，不光要注意那些是治什么病的，吃几颗呀，一天服几次，还要看它的，其实就是这一条不良反应都有哪些。对的，我真挺注意不良反应的，是吧？可但是我怎么隐隐约约觉得有一些药就是那种挺糙的药，打开禁忌症，什么不良反应不详。现在这种法律法规相对来说，要求是越来越高，你必须标明你的不良反应。另外就是说了那种小儿药物不良反应的这种预防，其实也是提醒家长朋友要注意，一个是严格的掌握药物使用的适应症，比如说你要根据你的孩子的情况来选药，比如说你的孩子病刚刚开始1个星期之内，你可以自己在家里选。如果你的孩子是1岁之内，甚至是6个月以内的孩子，希望家长不要去自己去处理，还是要医生来指导你用药。另外就是有些禁忌症，比如说这个药你拿到手上，你到药店去买了，它没有2岁以内的小孩的具体的用量，你的孩子才1岁半，像这种情况你就不要用。另外就是选择合理用药，还有一个家长就是要认真的去阅读那个药品的说明书。另外就是你吃了这个药发现它有不好了，赶快要停下来。另外就是你的药买回家，你还要把它放好，你不把它放好，孩子他觉得这些药各种颜色啊，甚至我们现在有很多小孩的用药口感也还可以，所以他自己去吃，这样的话他可以误服，就是让你的剂量过了，这个时候也是容易出现一些副反应的。这是用药之外的药品管理的一个非常重要的这个注意事项哈。然后呢，今天还有话说。今天既然讲药哈，我就还想问一个问题。
那像我们现在如果说家里有小宝宝了，也有个2、3岁了，那我在家是不是也能给他备点什么药，在以备不时之需？您有没有比如说常规的一些推荐什么的吗？其实是可以备点药的，比如说你退热的药嘛，你有时候发烧烧起来，你刚开始没发现，突然你发现你一摸它，它烧得很高，体温这个时候39度了，你这个时候赶紧给他用点退热药。用点什么呢？对乙酰氨基酚、布洛芬都是可以的。这个是可以备的。但是是儿童用的吧？对，儿童不能成年人。儿童用的它都是带滴管的，它根据你各个年龄、公斤体重，它告诉你用多少量，它带滴管的。这个也是还是很好用的。这是退热的，退热的啊。那么就是拉肚子的，我们常用的就是一些益生菌。我看很多家长都还是在备用，因为这些药你用了，它也没有太多的副作用。如果你用了效果不好了，这个时候再求助医生，或者再带孩子到医院看病，还是可以的。就是给宝宝也准备一个属于他的小药箱，但是这个药品都有有效期，所以大家还是要注意，就是你要看一看，很容易过期的。其实刚才王老师已经提及到了，就是我们在针对小儿感冒的一些金牌用药，就是主要的这个药品呢，有哪些？比如说像普热西痛啊，像这个布洛芬啊，像右美沙芬啊，这些就举这3个吧。它很重要，很对症，但是呢，也特别需要注意有哪些禁忌需要注意的事项，也就是要有紧箍咒。那您就主要针对这3项吧，逐一的给我们做一个说明吧，因为它常见嘛，常用。解热镇痛药就是你发烧的时候是可以用的，但是我们孩子发烧，你的首选方法是用物理的方法降温，因为孩子的这个中枢神经系统就是调温的这种能力不是那么强，因此你首先是不要把它捂得紧紧的，要把它敞开，敞开就是增加对流散热，这个时候它可以降温。另外就是可以洗浴，可以抹澡，这个都可以。如果你用了这些方法，再过半个小时你测体温还是没有下来，这个时候再用退热的药，这个是一个。那就是说在使用过程中间不要过于频繁，过于频繁它还是可以造成肝脏的损害的。这是我们宋老师说的2个解热镇痛药中间的原则是一样的。您说的不能过于频繁，就是说我们的解热镇痛药要求是4到6个小时用一次，4到6个小时用一次。你有些孩子他不到4个小时他又重新烧起来了，那这个时候你不能过于频繁去用这个解热镇痛药。另外就是右美沙芬，右美沙芬其实它是一个相对比较安全的一个中枢性镇咳药，在我们很多儿童感冒药中间都有。如果它是干咳为主，那你在选用感冒药的时候，那你就选择有右美沙芬的。但你觉得它有痰比较多的时候，那这个时候你选感冒药的时候不能再去选含有右美沙芬的这种感冒药了。另外还要强调一点，就是对于小于1岁的孩子的感冒，就是尤其是0到6个月甚至3个月以内的孩子，如果有感冒的话，家长最好不要自行买药，还是应该听就是医生的建议。另外就是即使你去选药的时候，你一定要选有针对你的孩子这个年龄段的用药的剂量的这种感冒药才行。在选择小儿感冒药的时候，不能只关注这个药是治什么病、什么时候吃，还需要了解药物中所含的成分，这样才不会导致重复用药，才能避免孩子的肝肾功能受到损害。而对于1岁以内的宝宝，专家建议家长不要自行给药和处理，应该去医院让医生指导用药。那对于很多厂家出的这个感冒药，它有的都没有规范的标注针对什么年龄段的孩子。2岁以上的它还是有标注，2岁以下的那就2岁以下的很少。那也就意味着，其实这里头有一个医疗上的那个思维逻辑。
我不标注，其实就希望你的首选是针对医生的建议，对的，是吧？对的。这就是一个医学逻辑了。那好，今天我们讨论了这么多，然后呢，还是请张老师为我们准备点什么呢？溜鸡片儿。溜鸡片儿。哎，慧质健康，尽在饮食养生会。溜鸡片儿用到的原材料有鸡肉、鸡片儿，然后呢，这是莴笋和黄瓜、木耳。那么步骤呢是这样：先用这个蛋清呢，把这个鸡片呢给它腌一下。用到的这个调料呢，大家看。说一下调料呢，咱们准备一点水淀粉，然后呢有盐、糖，还有鸡精。这个红椒呢是一会儿用来点缀的。我们这个在腌这个鸡片的时候呢，只用蛋清，不用蛋黄。然后就是把这个蛋清呢给它放里边一些，放好了之后，再少少的放一点盐，要一点底味儿。好了，我们呢再稍稍的加一点这个干淀粉，不用加太多。把它和匀了之后，就放在旁边备用。第二步呢是把这个木耳用这个开水给它焯一下。小刘老师，这个把这几样食材搭配在一块儿，它的好处跟大家说一说。其实啊，这个咱们说这个鸡片呢，这个作为一种肉哈，它的实际上给人体提供的热量呢是相对来说比较少的，尤其是在外感疾病的时候，如果咱们吃其他的肉类特别怕上火的话，那么鸡肉呢就是一个比较好的选择了。另外呢，像这个木耳啊，像黄瓜呀这些呢，都是比较清爽的口感，所以呢，尤其是在咱们食欲啊觉得不太好的时候，那么也可以来振奋咱们的食欲。对，然后这个木耳焯到半分钟左右的时候，再把这个莴笋放进去，给它快快的过一下热，就是焯一下。焯完了之后呢，不用等它开了，就把它捞出来，就是断生就可以了。你看我们这道菜呢，不用这个葱姜蒜炝锅，因为要的它的是这个比较单纯的咸鲜口，清爽的口感和口味。对，热了。下一步呢，把这个事先腌好的鸡片儿，给它放到锅里，先炒一下。鸡片儿放到锅里之后呢，要把它不停的、快速的翻炒，炒的都变色了。原来下进去的时候是深粉嫩的，那现在呢基本上偏白了。等所有的这个鸡片儿，你感觉都把它加热炒到火之后，这个时候呢，鸡片呢已经差不多快熟了。下一步就把这个莴笋和木耳放进去。在快出锅的时候，然后呢放上盐、糖、再把这个黄瓜片儿，只要放进去，给它
和匀了之后，勾点薄芡。好了，来给我点味鸡精。好，少加一点点鸡精。好了，可以出锅了。这就是今天的简单又好吃的溜鸡片儿。溜鸡片儿，食材：鸡片、莴笋、黄瓜、木耳。调料：鸡蛋清、水淀粉、盐、糖、鸡精。做法：一、将蛋清倒入鸡片中，加少许盐、干淀粉，将鸡肉腌制一下。二、锅中烧热水，将木耳、莴笋下锅焯一下，并捞出备用。三、锅中倒油，下入腌好的鸡片，快速翻炒，再将焯过水的木耳、莴笋倒入。四、倒入少许盐、糖调味，并倒入黄瓜片翻炒。五、出锅前加少许水淀粉勾芡，并加少许鸡精增鲜即可。其实今天和王老师一起聊了关于宝宝这个感冒药的使用啊、禁忌啊，其实真的深深的感觉到，这不是一个简单的经验积累就完全可以主宰的、可以决定的。这是一门学问，这是学问，这是科而且很学深，所以千万不要随便的感觉，哎，我这已经治过几次这个孩子感冒了，就艺高人胆大，尤其是0到2岁的孩子，在这个标注不是特别清晰的情况下，实际上就有一个医学逻辑所在，就是希望能够去看医生。好，非常感谢您的收看，再见。再见。养生笔记：对于解热镇痛药的使用，专家建议在宝宝病情较轻时，能不用药尽量不要使用；而如果情况欠佳，则应选择毒性低、不良反应少、儿童易接受的剂型。同时，应避免使用多种解热镇痛药，避免用药过量过频，且使用该类药物的时间不应超过1周。饮食养生会有奖互动进行中，只要您登录饮食养生会的官方微博，就有大量的养生笔记供您下载。编辑短信 VX 加您希望看到的养生话题和养生专家到10661098，即有机会获得精美礼品一份。天天有惊喜，赶紧行动吧！